可能大家都会发现，同样是粤语，但香港人讲的和广东人讲的多少都会有些区别的、哦、首先是读音上的区别，粤语中的第一声音频是有五五和五三调之分的，就好像普通话里面的第一声和第四声那样的，犀利犀利，应该应该，手机手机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些名词读法上的区别的、哦、就例如我们所讲的水泥呢，香港人呢就会叫做石屎，排沙他们叫做拖板， U 盘他们叫做手指，充电他们叫做插电，移动充他们叫做尿袋，方包他们叫做多屎，护士他们叫做姑娘。总的来讲呢，广东的粤语呢就会夹杂着一些国语的成分的，而香港的粤语呢就会夹杂着一些英文的元素、啊，但是呢，曱甴仲系曱甴，